外媒报道，目前我国海军正在计划打造多达8艘的071级两栖船坞登陆舰，有人把它看成是中国大型多功能两栖舰船的开山之作。那么071级两栖船坞登陆舰到底有何过人之处呢？长210米，宽28米，排水量2万吨。但从吨位来说，这种军舰远远超过日本准航母日向号的标准排水量1.395万吨。它就是中国海军自主研发的071级船坞登陆舰，也是目前我国自主设计的最大军舰。从2006年12月首艘昆仑号下水至今，中国已经拥有4艘071级船坞登陆舰。中国海军在短时间内建造多艘大型两栖船坞登陆舰的事实，引起了外媒的极大兴趣。2月14号，路透社报道称，虽然目前外界大多把注意力集中在海事中的瓦良格号航母，但中国海军071登陆舰舰队规模的扩大，能够对中国的全球影响力产生更为直接的影响。对此，军事问题专家岳刚指出，不论是航母呢，还是两栖战舰，两者它是功能不同，相互需要补充，那么之间也是难以替代的。这个航母战斗群它的主要作用是这个夺取和保持制空权和制海权。如果说我们只用像071船坞登陆舰缺乏制空权和制海权的保障这个风险很大了，不仅难度高，伤亡大，效果也很差。正如专家所说，071级船坞登陆舰并不能和航母相提并论，但它自身的威力依然强大。单从度量来说，071级船坞登陆舰能一口气装载4艘气垫登陆艇，运载量远超美国的圣安东尼奥级登陆舰和日本的大隅级登陆舰，完全处于世界领先水准。4台柴油发动机可以提供41600的马力，使得071级船坞登陆舰的最高航速可以达到22节。在军事行动中，可以搭载800名士兵、4艘气垫登陆艇、2艘登陆艇、20架装甲车、4架直八直升机，再加上自身装备的1门76毫米舰炮、4门30毫米6管近防炮。可以说，071级船坞登陆舰的舰体设计、辅助装备、武器系统均达到前所未有的技术水平。我国大力打造071级船坞登陆舰，恰逢亚太地区海上紧张局势日益严峻之时。在未来10年里，亚太地区有可能会成为世界主要地缘政治的焦点之一。一直以来，日本和中国在东海都有着岛屿主权的纷争，越南、菲律宾和其他相关国家也对中国的南海主权要求表示反对。另外，美国海军为实施重返亚太战略，也已经宣布在亚太部署新型两栖攻击舰，并将它们驻扎在新加坡或菲律宾。同济大学南亚研究中心南海问题专家王德华认为，071级大型登陆舰是我国维护南海主权的又一利器。在过去，这个南沙现在被有些国家，包括菲律宾越南这个侵占，在很大程度上由于我们的海军不够现代化，我们的空军不够强大，在相当的长时间内达不到那里。那么现在我们在造了最大的这个登陆舰呢，可以搭乘800多名一个营的这个兵力，是吧？气垫船、装甲车、中运运输直升机到南海，这个他不敢再继续这个挑衅我们。